只是想吃口面而已。只要你家里有一个宝宝，就一定要有这个 VTech 的 Soothing Starlight Hippo。如果你觉得它是个简单的河马，你就错了。VTech Hippo 最特别的地方就是有 Crying Sensor， 它可以感应到宝宝的哭声后，就快速自动的播放摇篮曲，以及启动 Starry Light 来安抚伤心的宝宝。15、30、45分钟的时间让你选择。即使过了时间 ，Hippo 还在 switch on mode， 只要听到宝宝的哭声 ，Hippo 就会自动 reactive 哦。有 VTech 真好。